注意看！小多拉对着镜子说了句你是电视机，镜子居然真的变成电视，正常的调台功能也都具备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这天小夫邀请大家欣赏全世界仅有50台的超跑，但是试车环节因为只有4个座位，倒霉的大雄第一个被排除在外，看漫画书都觉得枯燥无味，电视机还又出问题，顿时感觉全世界都和自己作对。小多拉毕竟是懂大雄的，只见他掏出了非生物催眠喇叭，顾名思义就是可以催眠任何物体的道具，一直对着漫画书说你很有趣，他就真的让人捧腹大笑。小伙伴最想用在什么地方呢？大雄利用催眠喇叭将课桌变成了钢琴，和小多拉激情演奏，随后又将楼梯催眠成了电梯，坐垫变飞塔，掀背变蝙蝠，气得妈妈大叫小多拉。可是小多拉假装耳聋，催促大雄快点将吸尘器变成 A186， 吸尘器在大雄的催眠下完成了进化，在公路上成为了最靓的仔，但是由于公路限速，还不能发挥超跑最大性能。此时大雄看着周围人的眼光，觉得是不是这外观太过于扎眼了。小多拉告诉大雄，周围人现在看到的就是一辆新款跑车，原来认知也被催眠了。大雄顿时露出满意的笑容，两人很快找到了小夫一行人。小多拉将公路催眠成环形赛道，准备跟小夫的哥哥来场1对1的比赛。比赛开始，红色跑车一马当先，小多拉沉着冷静，下一个路口就完成了超越。可以看出200码以下还是有一战之力的，但是很快表哥追了上来。小多拉示意大雄抱紧自己，现在可是要加速了。只见小多拉打开强力模式，速度瞬间来到300的极限值，但是单喷毕竟比不过双喷，一脚油门就轻松完成超越。大雄在紧要关头掏出催眠喇叭，说了句只有穿山甲能听到的话，一下子完成反超，赢得比赛的胜利。大雄到底说了句什么呢？